好了，现在依然是要把这个最终章所有的支线打完。现在找到的是那个目前有在台面上的，这应该是第几个啦？两个隐藏，那还剩一个。这边已经打完五个了，剩一个，一二三四五六，剩一个就是最难解的、啊。小要塞，异界化士地对决，然后灵璧鬼的，哎、欸、没嘞，是最后一个哎、欸，没嘞，接完嘞。这个时间哦，那我们去把灵窟打一打好了。等下那个灵窟冒出来再打完。有人说海都有一个，但是我看攻略上面没有海都的、啊。哦，那个灵窟在海都哦，懂了。莎拉有泳装，只是我没让她穿，我有帮她买。来，任务开始。这个任务看起来蛮无聊的。先去花店。哇，那我们要打仗哎、欸，大哥，打仗哎、欸。他说去这边，这边的花店，花店，花店，花店在这边吧。哎，可爱的小狗狗来。不是吧？他是要我们去找花，要在这座岛上找花，哇！浪费时间。这个山顶好像可以探索，哎，不然就拍照，继续看好了。
哦，找到了，真好找。采花所引发的世界末日，拜罗拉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是白痴是不是？好香啊，这游戏。What the fuck？ 这什么东西？我靠！要收集这个小碎片。哦，好像可以让我变强之类的。最终装备要用的，有很多要收集嘛。那我现在应该也不用最终装备吧？采到花了之后，然后再拿去给那个。边的花店老板娘看，哎，还是直接回去就好了。克罗斯贝尔石材店东区，克罗斯贝尔东通的店，输入石材。找一下吧。错，东西拿出来就好了。好像不在这里，所以要去其他店。看到了，买。500米拉就可以买到，怕买到假货。哦，500块是情报啦，去 PR 商会。PR 商会是什么东西？克罗斯贝尔东通的东通尼。
东街。东通的位置没这么多、啊。你是要找那什么 PR 商会，慢慢找吧。没有哎、欸，你在别座城市啊？在这边没错啊，但找不到了。那时候我们要回去了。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哇，不是在东通吗？有了，还缺一个，还有第三个，三。在什么立什么什么什么？去分校的花坛。
这个任务解完好像就有炽天使，记得。Yes， 弄完了。好吧，我们把龙鳞窟扣到明天好了。讲错了，是礼拜天。礼拜天打完龙鳞窟，确定好，然后就把结局破一破了。再确认一次，所以我现在隐藏要素的任务都打完之后破结局就没什么问题嘛。先确认一下，怕漏掉什么。哎、欸、嘿，听说你们要打仗，这是最后的夜晚了，是吧？玩两个结局比较好，对啊，所以我现在收集隐藏要素，等于说我们在结尾的时候可以看到两个结局，没错吧？我只想问这个。是可以看到，我不知道结局啊，我知道有两种结局，就这样而已。因为有时候 YouTube 的留言我都会被看到，说聂宝，你知道有好结局跟坏结局吗？嗯，真巧。如果没解出来的话，再慢慢研究。
返乡了，返乡了，感动。哦，这段舞我在克罗斯贝有看过，一模一样。好，多留一个 OK 的，没有关系。如果我看不到普通结局，我都再重打一次。反正礼拜天之后时间很多了。这么好，还可以选哦，爽哦！打圣灵窟之前就要备份，没差吧？如果我想看普通结局的话，我就直接拿我最一开始的，我什么任务都不要解，我直接打结局就好了，对吧？香。这个薄纱好厉害啊，你觉得吗？好，那个灵窟在海岸道吗？我觉得海岸道二吧。还是有触发，要触发什么呢？回甲板，我记得，先回甲板。哦哦，谁的通信？よかった。つながったか。我跟你讲啦，有灵窟啦，惊到嘞。啊？什么？重新背。的总长那边听来的是不是？传说77宿的恶魔，高位次元的存在。提到圣兽了，
欸，提到了风之剑圣跟那个，欸，跟银，银是立夏吧，对不对？诺艾尔，他们也在那边，还有课长。等一下，为什么你也会在这个通话里面？为什么？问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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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了，我们今天断在这里好了。刚好礼拜天灵窟打完，直接组结局。それで、ほういいじゃないか。好像没有办法满呢，就这样。好啦，那个我们之后就接礼拜天的结局咯，就是圣灵窟，然后把普通真结局看完。